这些年，其实我一直都没有忘记你。快滚！管家官啊！我们自由了，我们终于可以做我们自己想要做的事情了。程向南，以后我一定会让你成为全世界最幸福、最幸福的小公主。我曾经以为时间让我们两个改变了，我们不能再在一起了。浩然，我现在想要的生活你给不了，但现在我才知道我们根本就不是一路人。从此以后，我们就是路人。你的梦想就这么重要吗？重要到连我们四年的感情说不要就不要？你究竟当我是什么？是打击方子的工具啊，还是帮你抢过礼堂的工具？我这么一个无情无义的女人，得到现在这种下场，不是最好的吗？走过这一程的安心，我就是胆小鬼，我一直不敢承认，我就离不开他。方向在哪里？我到底要什么？到现在为止都没有认真过。我对你，我从来都没有不认真。够了，李唐，你听到没有？以前是，现在也是，未来也是。不计较终点在哪里。傅方思，傅方思，有你陪我就